布桃群聚感染，扩大居家隔离5000人，防疫大作战，市府紧急总动员。因应布力桃园医院出现了感染源不明的确诊病患案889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在24号晚间紧急宣布，布桃全院升级成红区。曾经接触布桃医院的5000多位民众立刻开始居家隔离。卫生局人员通宵加班联系，但是在一夜之间要拦截5000人是非常大的挑战，就怕民众不知道自己要隔离就出门去上班了，可能会造成防疫漏洞。桃园市卫生局表示，已经加快了通知作业。至于民众没有被通知到而违反居家隔离规定的话，将由中央统一办理。大半夜灯火通明，桃园市卫生局工作人员忙一整夜没停过。因为布桃全面升级为红区，居家隔离人数暴增，就怕有民众没收到，通宵加班联系。现在有没有忙翻呢？有啊。那你们今天上班到几点？就是看怎么上班。卫生局人员忙到没时间吃饭，由于按889还找不到感染源，指挥中心24号晚间紧急宣布扩大框列至少5000人，只要在6号至19号接触过布桃医院，就必须立刻进行居家隔离。就只有你一个人，桃园卫生局疾管科紧急总动员，通知电话一直打到天亮，但夜之间要拦截5000人，就有人担心，要是到了早上，民众没接到通知就出门上班，违反居家隔离规定，会不会造成漏洞？是采一个扩大的一个去做比较高规格的一个严格的管理，那我们会逐一尽快的来做这个相关的一个通知。一时暴增5000人居家隔离，再加上过年返台民众涌入，防疫物资也得备好备满。桃园区公所人员一早就着手准备防疫包发放，物资就还没到嘛，这是一个问题嘛，5000个。不是我们一般装300个、500个。对于卫生局区公所人手不足及防疫包不够的问题，桃园市长郑文灿已经请民政局、社会局支援，还有24小时医疗线上咨询平台提供隔离民众使用。如果有就医需求，救护车、防疫车队随时待命，全面预防，不让这波院内感染再扩大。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。国内本土疫情升温，主要足迹都在桃园市。为了应疫情指挥中心的高强度防疫对策，桃园市长郑文灿上午召开了防疫会议，他也坦言这是防疫以来最大考验，要求环保局规划全市大消毒，并宣布桃园市的大型集会一律延到2月之后，学校的活动即日起也一律停止。而按889曾经和朋友打桌球的地点，目前也已经暂时封闭，全面消毒。场所外贴出告示，为了配合防疫，暂停开放进行消毒。因为新确诊个案889曾经在这里跟朋友打桌球。疫情升温，桃园市长郑文灿25号召开防疫会议，宣布桃园市所有学校活动即日起一律停止。针对客服、志工、社团、营队，还有学校的这个室内空间的外界，今天开始就通知停止。除了学校活动喊卡，所有大型集会也一律延到2月之后。市民活动中心暂时停止外界，原民局的文件站也比照办理，包括文化社服、运动馆社也要严格执行实名制管制。郑文灿也要求桃园市环保局执行全面大消毒，而且每天都要举行防疫会议。星期一到星期五，每天早上8点，明天之后请秘书处还有消防局，那么改成在消防局的这个防灾这个应变中心来举行。为了建立完整防火墙，指挥中心扩大居检范围超过5000人，从出院当天起算隔离14天，还要再加上7天自主健康管理。郑文灿坦言这是防疫以来最大考验。桃园疫情拉警报，这几天桃园和中坜火车站也是门可罗雀。早6点钟才500块，差一百块了。台班的计程车司机抱怨生意难做，人潮只有平时的一半，就连鸿海都宣布住在桃园的员工改为居家上班一周。桃园全面提高防疫强度，全民携手齐心抗疫。记者桃园综合报道。指挥中心昨晚紧急宣布扩大居家隔离，一口气框列5000人，引发各界讨论。那么有民众说，布桃疫情都已经延烧2周了，现在才要扩大框列，如果真的有问题的话，这个病毒早就已经传了好几波。也有民众气得大骂说，不该出现的状况都被前卫生署长杨志良料中了，难道这就是我们的新年礼物吗？1922防疫专线更是被民众打爆，有人打了10多分钟都没有人接，指挥中心也紧急增加到60人，直击应应。
波涛疫情扩大，隔离人数往上追加，导致1922防疫专线电话被打爆，整晚占线。也有民众相当紧张，想知道自己在不在隔离名单里，但打了10多分钟，就是没人接电话。即便到了25号早上，我们实际实测也是得一等再等，等了5分多钟，终于接通，却还得先留下电话号码，等待专人后续回电。为了以防电话占线无法回拨，方便帮你留下联络电话吗？为了解答民众疑虑，指挥中心也紧急增加到60人值机，但还是无法平息民众怒火。有人直言，指挥中心24号才宣布扩大居家隔离，真的有点太慢。我有点点错，就是临时被知会，因为。一般家里不会有那样的隔离空间，那你可能要临时去找一个可以住的地方，一时间会不知所措。工作还是小朋友上课，可能都会受一道影响，的确是有点蛮晚的。还有民众大骂不该出现的状况都被前卫生署署长杨志良撂中了，这难道就是我们的新年礼物吗？更有人抱怨过年都快到了，现在突然临时宣布要隔离，这样怎么准备年货？如何去买菜？为何不早点通知？有民众说，妈妈这个月才因为心脏疾病住进布桃，自己也有去陪病，如今都跟家人生活这么多天了，如果染疫早就互相传染了。更不要说不少人是家住桃园，工作地在双北，那双北是否也该列为风险区？面对急来的通知，民众又错愕又混乱。如今亡羊补牢，怎么补？就怕早已为时已晚。就有民生综合报道。布力桃园医院医疗大楼整栋现在都是列为红区，而新增染疫的12楼病房，楼下的11楼就是护理之家，全部人员都没有转院，而且以65岁以上的长辈居多，是染疫高危险族群。虽然进出有管制，但是有专家推估护理之家的处境可能相当危险，应该要尽速研拟对策。手作饭团一箱箱从车里搬下，另一头还有人送来100份的舒肥牛排餐盒，这全是在地业者免费提供给卫福部桃园医院的医护人员，希望在疫情紧绷之际为他们加油打气。感谢各位民众还有各位爱心的人士对我们的一个捐赠，那目前这个物资的确非常的充足，那也谢谢大家的爱心。医护人员真的需要吃好再上，因为院内群聚感染爆发新的隐忧。原本医疗大楼10楼有案8638868染疫护理师，因此被列为警戒楼层，没想到24号12楼新增案889确诊病例，12楼也被列入红区。晚间指挥中心更扩大管制，医疗大楼整栋列为红区，居家隔离人数达到5000人，让外界忧心位在11楼的护理之家，至今病患还有护理师全部还留在院内，有没有可能成为新的染疫风险？我们那边一直都是有门禁，从来都有门禁，不会随便有人进去。那会不会觉得说，你现在已经10楼了，12楼又有，你有点担心？还好啦，不会啦，因为平时都有在做。护理师说，人员都有做相对管制，因此不用过于紧张。而11楼护理之家收治的患者主要以慢性病、瘫痪及中风病患居多，但他们都是65岁的长辈，本身就是染疫的高危险族群。现在有没有风险？指挥中心专家给出答案：好像并没有必要性说，目前马上就要把这些里面的人员撤出，除非说养护之家的人力因为那个红区的一个警示而有。缺乏的危险，那时候才需要去转送给那个养护之家的一些人。不过专家也说，染疫风险还是得看护理之家实际管控情况，现在仍然不能说死。指挥中心持续紧盯桃医防疫，要阻止染疫范围继续扩大。记者陈彰张世奎 SNG 小组桃园报道。